他的要求非常具体，非常过分，非常荒唐。宋阳的戏必须占全剧的4/5，并且这一条得写到合同里去。他下午过来谈。这么关键的问题，我能不急吗？罗夏，我问你，在他面前你哑巴了？松阳是不是疯了他？啊，他4/5，这是写剧本啊，还是切蛋糕啊？他以为他有几个小粉丝嗷嗷一叫，他就了不起了？碰巧出了点名，他就能指点江山了？4/5，他怎么不说他演独角戏呀？这是舞台，没人给他配音、抠话什么的，哪个演员不得真的自己来呀？他以为他是谁呀？真胆儿大，就想挑大梁了。我告诉你，罗夏，他要是这个戏的男1号，我就不参加。龙套我也不跑，谁愿意让他拿当猴耍就去参加，我肯定不去。我脸皮薄，丢不起这人。哎，行啊，等罗夏呀，下午跟他们谈呢，看情况再说。啊，气死我了！好了，走。是，咱说，你呀自己回家弄点吃的啊，我一会儿啊跟罗夏聊聊，他心里也难受啊。他难受吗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啊？这儿呢，我不，哎呀，我，你说现如今干成一件事儿，怎么这么难呢？啊，真的是顾了这一头丢那一头，按下轱辘起来瓢啊！说这事儿让咱老婆给闹的，啊，这是能赖我吗？是我想让松阳演这男1号吗？大罗，他不是冲你，说这些孩子呀，也真是不知道天高地厚，也不愿将业。要是我也生气。行了，不生气了啊？行，我现在哪顾得上生他的气啊？还，全他200来口子人都指着这个戏呢。说说吧，你这事儿你怎么看？你怎么想啊？从我的角度，团长和导演的角度，就算是男2改男1，这男2的戏占了8场，但只要戏好，什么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号的，那都比烂戏里的1号强。斯坦尼不是说过吗？没有小角色，只有小演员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说你30岁以后，您上过一个1号以下的角色吗？是不是？但是，不证明您不能演，是吧？不是不能演。但是啊，但是什么？没有心理依据的戏，我演不了。哎呦，老丁啊，我问问你，你还记得你来团里边演的第一个角色是什么？路人甲？不对，匪兵。嘿，还真忘了。你也别高抬自己了。您来团里的第一个戏演的是尸体。我现在采访一下您啊，您当时演那个尸体，你的心理依据是什么呀？啊，真是的，你这些话跟观众聊行，您跟我这行，咱不开玩笑了，你说说你的想法吧。大罗啊，你不用做我的工作。干嘛？不，你，咱们不说什么1号啊、2号啊，那都不说。你想，咱们演了一辈子戏了，心里边装着多少人物，各种类型的人物，咱们什么不知道啊？咱们演的是人，
不是做戏。你说咱们两个这么些年的朋友，邻居住着，你了解我，我最在乎的是什么？我知道，是戏，是剧本。哎，你对这个戏倾注了多少？你有多少期盼？这个我都知道啊。可是我没想到，到头来最能理解我的人是你。行了，咱俩不说这个。谢谢，谢谢干妈。大家现在看到的是近几年来话剧演出市场的分析报告。近几年来，话剧演出市场逐渐回暖，更趋理性，涌入了一批新业态，行业呢也更加重视创新，还有作品质量，有越来越多的资本目光投向了话剧市场。从各个分析来看，话剧市场近年来的票房有大幅度的提升。话剧，土的掉渣的东西，谁看？的确，如果我不是跟话剧有长期接触的话，我跟你也会有一样的想法。话剧呢，一直都是一个很小众的形式，年轻时尚的人可能会觉得很土气，文学素养不够的人呢，也压根儿就不会看。但现在不一样了，现在的话剧市场，除了国家级、省级的话剧团之外，还有一批商业性极强的民间话剧团，他们就如同雨后春笋一般。比如说这几年特别火的开心果话剧团，他们每年都会有爆款的贺岁喜剧。再比如京汉话剧团所在的东城，现在已经打造成文化东城和戏剧东城的品牌了。有好的项目推荐吗？父与子，这是一个人生哲理剧，剧本扎实，班底雄厚，兼具内容高度和市场需求。回头我需要一份详细的评估报告。我已经做好了。真的？嗯，很好。那没什么事儿，就到这儿吧。好。大慧，你把报告拿给我。嗯。嚯，看来你准备得很充分呐。是的，不打无准备之仗。我听说你父母都是从事演艺工作的，从小就受熏陶，你的眼光肯定没问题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入职的时候资料都写着呢，我有印象。这个剧本的编剧，就是我跟我父亲。嚯，公私兼顾啊！如果我说是，你会怎么想？我会认为你很坦诚。咱们公司最注重的是剧本的质量，除了评估报告，剧本我会亲自看。谢谢。老罗，哎，我跟你说说咱那话剧的事儿。你说吧。松阳演男一号不行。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你先听我说，这父与子啊，是关于人类思考的一个哲理剧，尤其还是中老年的思考。松阳演男一，那咱这剧本就都得改。虽然我没写过剧本，但是我看得多。男二改男一，那基本上属于重新写。要是松阳演，那就得照着青春偶像去写。那可是把咱这戏所有的利益和人物关系就全都给变了。要我说，改标题叫子与父，内容不变，这样呢，他出去宣传的时候，他也能是男一号。这既不影响戏，还不影响票房，怎么样？咱们改天再聊这个啊。我还是先给你介绍一下。你听我把话说完。他们不是就想让松阳演男一吗？那是票房保证肯定是没问题，但问题是让他演男一，这戏可就损失了。就算是让编剧重新改剧本，那出现奇迹，那剧本改得特好，那他能演得好吗？松阳你还不了解吗？他那首先台词他就不过关，一说话嘴里跟含个枣核似的，呜噜呜噜呜噜，永远说不清楚。影视剧可以，人给他配音，可是舞台剧可能吗？江爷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你是为了丁可芒好。哎，这事儿我还真不是为可芒，我是为咱们团啊。
我和丁老师就沟通过了。我也跟他沟通过了。他怎么跟你说的？他怎么跟你说的？他没说不同意。他也没说同意吧？在这个问题上，我们俩意见一致。要是松阳来演，那剧本就得重写。那就重写。不是，焦爷，现在全团都箭在弦上了，各个部门都在根据松阳的时间来做工作部署。市场调研反馈回来也是极其的热烈。说实话，我也不愿意做这个决定，明摆着不是为难人吗？但是为了生存，你就得合乎市场规律啊。那也不能一味的迎合市场。不掰扯，就把名字改成子与父，又不影响他来演，又不影响戏，那怎么就不行了？挂羊头卖狗肉，这不太行吧？啊，这位是松阳的经纪人邝南山女士。秦奶奶晒太阳呢。哟，睡了。刚才我们还聊天呢。秦老师，要不您回家睡去，小心别着凉了。秦奶奶，我扶您回家吧。秦老师，来。哎，您慢着点儿。哎，小心啊！哎，秦老师，秦老师，您先帮我扶一下，我打120去。好。秦奶奶，秦奶奶，秦奶奶，秦奶奶这怎么了？她好像晕倒了。刚刚吗？我也不清楚。小丽，把毯子拿过来，然后直接把车掉头。您听到我说话吗？秦奶奶，我给宋邦他们打电话吧。你去医院不方便，先去人再说，别管方不方便了。秦奶奶，车来了，把人抬起来，赶紧。孙杨刚开始提出演这个话剧呢，我们公司是绝对反对的。那他现在刚得了奖，应该乘胜追击，把握住机会，站住市场位置。我想你们应该看到了，我们公司对孙杨的整个宣传策略和包装是非常准确的，定为流量明星、高颜值。现在拥有很固定的粉丝群，并且得到了广告商、投资方的认可。当然，话说回来，我们也不是完全不考虑艺人个人的需求。毕竟27岁了，希望有一部作品能奠定他演技派实力的位置。但是呢，他到剧团2个月，等于2个月的时间，他要不能拍影视剧、真人秀，所有活动都要终止。我们答应他的前提就是，他来演这个话剧，必须是男1号。这扯得太远了吧？那我刚才的那个方案怎么就不行啊？我已经说过了，挂羊头卖狗肉，就挂羊头卖狗肉了，又怎么了？欺骗观众，这不太好吧？都是圈子里的人，谁不了解谁啊？我还是介绍一下吧。这是我们团著名演员。罗团，您不用介绍了。刚才江烨老师一进来我就认出来了，江烨老师，我可是看着您电影长大的。哈哈，看着我电影长大的，请问您贵庚？我不小了，但在江烨老师面前，我怎么说也只能算小辈。哎，对不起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啊，宋，你说。啊？秦老师怎么了？什么情况？啊，等着我，马上过去啊！对不起，您出去帮我让财务去一趟啊！对不起啊。哎，怎么回事？医生，秦丽贤怎么样？啊，抢救过来了。要是再晚一点，还真就不好说了。患者的年纪啊也比较大，恢复的时间可能要长一些。待会儿啊，病人要送到 ICU 再观察几天，你们2位家属留一位就可以了。好，谢谢，谢谢医生啊，谢谢。还好我抢救个及时。哎，你今天去剧团干嘛？我找丁老师。你找我爸干嘛？你别气他了，行吗？投资的事儿我已经跟另外一家公司提了，如果他们同意的话，就不劳你费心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没听明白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如果人家愿意投资的话，我们剧团就不用委曲求全，
还要给别人改剧本了。男二改男一，你可真有意思。我松阳在你的心里就是这么如此的不堪，是吗？不然呢？行行行，我现在知道你内心的活动了，你不要跟我说话，从现在开始。哎，你怎么会心肺复苏的呀？刚刚医生说了，幸亏抢救的及时，要不及时的话，你以为我电视剧白拍的吗？啊，我拍了那么多的戏，学个心肺复苏，我才学不会。默默，哎，宋副团长，哎呦，宋阳也在呢。哎，那个秦老师怎么样了？医生说抢救过来了，一会儿就送 ICU 了。ICU 啊？嗯。哎，宋阳，我听保安说秦老师的命是你捡回来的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没事没事，应该的。那什么，那 ICU 一天是不是得好几千块钱啊？我得赶紧回去申请一下，看看是不是还得带张支票过来。你俩能不能在这再盯一会儿？要不然秦老师这时候一个人太凄凉了，行吗？行，好，没事，谢谢你们俩啊，拜拜，好，再见。哎，丁老师，没有，本来我已经到剧团了，然后我们秦老师突然晕倒了，我跟默默把秦老师送到医院来了。现在，啊，你要来我家呀？行，明白，我这就回去啊。哎，我爸去找你干嘛？我不知道，没说找我干嘛，反正就是丁老师来我家找我了呀。哎，好好盯着点儿啊。丁老师，你来了，快进来了。嘿，自己买的啊？没有，贷款买。刚开始赚钱，还得分给公司一半。真不容易啊！这么早能在北京买房子，能进去看看吗？我带你去。我的电影长大的，我有那么老吗？我出道有那么早吗？他有那么年轻吗？他也不看看他自个儿那张脸。干嘛？默默，都哪儿去了？没在家呀？我这儿没有靠垫，你先拿一个枕头垫一下吧。你腰怎么样了呀？谢谢你啊。还惦记我的腰，不用了，谢谢。行吧，看来我得买个靠垫了。你的经纪人通知罗团长，可以给团里边2个月的时间，但是前提是你演男1号。我今天来的目的就是想证实一下。是公司的主意还是你自己的主意？公司的主意。我想也是。公司的出发点都是为你好，既然决定了上话剧，那就应该全力以赴，做到极致。我想听听你的意思。我只能服从公司的安排。只能？我同意公司的安排。是不是正合你意呀？是。老师，我现在的情况你了解吗？哪方面？表面上看着我很红，
天天新闻不断，今天出现在这个机场了，明天有一个女朋友了，后天再辟谣说这个女朋友不是我的，发烧感冒，车被刮了，屁大点小事，随随便便发个微博说我今天拍戏拍累了，分分钟转发量能上万，是不是看起来有很多人在关心我的一言一行一举一动？都是浮云，为什么？公司安排的，公司策划了，公司花钱包装出来的都是。老师，你比谁都清楚，我到底有多久没有一部称得上作品的作品了？其实没你说的那么夸张。那天你获奖的时候，罗团长他们都看直播了，上千人的场子，座无虚席啊。那就是公司的运营。我以前一点都不相信炒作的力量能有多大，现在我信了。炒作就是一种学问，特别是现在这个互联网的时代，它能把一个人、一件事情炒成一个热点、时尚，还有一种现象，谁不喜欢、谁不知道，那就 out 了。但是谁也不想 out， 于是就，哎，你知道吗，老师？我现在就感觉啊，我拥有的这一切就是浮云。我去年拍了个电影，我就发一个在剧组的花絮，分分钟上热搜头条，一大堆人来关注讨论。现在呢，今年拍了个电影，一点动静都没有，啥也不是。你能这样面对自己，很好，但是其实没你说的那么糟，就是这么糟。我现在的曝光度、关注度、所谓的流量热度，都是公司在给我运营。当哪一天他们发现我的收益跟他们给我付出的完全不成正比的时候，那我在他们的眼里就一文不值，没有任何的价值。我去一个商演只能糊弄给外行看。你知道知乎上怎么说我的吗？说我没有乐感，没有节奏，不会唱歌。那我用他们说吗？我自己比谁都清楚，我不会。那我又能怎么样呢？我不还是得听主办方公司的，由不得我想唱还是不想唱。毕竟你是真唱啊，比那些假唱的糊弄人的强多了。就是假唱。去录音棚录一个现场版的，上了舞台对个口型，你只要不失误，看起来就跟真的一模一样。但你只要失误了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老师，我现在就是有一个想法，我要么就算了，能混到什么时候就混到什么时候。趁我现在还能捞一笔钱，我还有热度，我还能消耗粉丝，我就赶紧使劲把钱给赚了，我就不干了。我估计公司现在跟我想的也差不多。还好我现在是个头牌，等到我年纪大点儿，还没有核心能力的时候，他们就会把我一脚给踹开，然后呢，他们再继续培养下一波头牌。什么头牌的，说的跟脑戏班子似的。但是老师，我现在的状况，差不多就是这样吧。你知道你自己的缺点，你说的，缺少核心竞争力。那你为什么还要同意出演男一号？邝南山不懂得舞台，你不应该呀。老师，我知道我自己的不足，但是我真的很想通过这次机会努力提升我自己，好好跟所有的老师学习，让我的演技越来越好，这是我想要的。那天晚上，我一个人在家看剧本，我深深的被这个剧本给打动了。我直接找到邝南山，跟他分析利弊。我告诉他，我就想上这个话剧，想拍这个戏，同时我还想告诉外界所有的人，我宋阳不光是一个明星，我能演好戏，我能当一个真正的演员，能够有一部拿得出手的作品。你觉得演2号戏份不足，缺少说服力，对吗？邝南山说，邝南山说什么都对吗？
你说你把台词都背下来了，我背给你听。这样，最后一场，监狱那场戏，咱们在这儿走一下。现在，把窗帘打开。开窗帘。接着关门。来，为什么要交代没有及时施救的细节？你不是说都背下来了吗？再来。为什么要交代没有及时施救的细节？第一，这是事实，我热爱法学，隐瞒即是亵渎。第二，生不如死时选择死，他是，我也是。记住我的教训。对不起，儿子。继续。完了没有？继续。完了，我背那个剧本，你看后面就是切光了，你看切光的依据是什么？啊！你的反应。规定情形是，绝望的母亲当着父亲面自杀，父亲看着母亲自杀死亡，无助。你什么反应？没反应啊，根本没有。你说的第一句台词就不对，你的那种怨恨、无助、不解都没有啊。是剧本都背熟了。还有，我说那句台词的时候，我说。生不如死的时候选择死，你的反应是什么？啊？点头。点什么头啊？告诉你听见了。规定情景是我们两个人面对面的谈话，你不可能听不见，所以你那个点头是多余的，而且蛮拧。还有最后一句台词，对不起，儿子。你看，你的双眼是迷茫的，你的眼睛是空洞的。是这么大舞台，实拍以后什么也看不见，但是他能感受到你内心有没有。如果有，眼睛是会反映出来的。对不起，老师，不是，主要是你太突然了，我没准备好。你说演就演，这都是最基本、最基本的。当你头一天拿到剧本的时候，感觉就应该有。人物二度创作，凭借的就是演员自身的表演能力。老师，我觉得你说的都对，都是我的不足，所以我很想跟你学。我想请你给我2个月的时间，你让我用这2个月的时间好好跟你一起学习进步。我一定让你看到一个突飞猛进的我，我会努力的。跟你说句实话吧，你演男2号，我都觉得你拿不下来。父与子需要吗？我也需要父与子，我们一起双赢，不行吗？左阳，做任何事情靠决心跟愿望远远不够。如果你不来，罗团长担心这个戏赔，就不上。如果你来，代价是把这个戏给毁了，那上台干嘛？我以为你如果不是特别在意这个戏，就不会同样的。我在乎所有的戏，我特别在乎这个戏。如果这个戏不是这个戏了，
那对于我来说还有什么意义？爸，还没回来呢。妈，你在家呀？怎么了？生气。跟我爸？秦老师怎么样了？哦，医院说脱离危险了，但要留院继续观察。你说秦老师多可惜呀！年轻时候可漂亮了，不仅是漂亮，戏还好。他们那个年代啊，光漂亮可不行，必须得会演戏，哪像现在呀，一脸遮百丑。切！哎，我就不明白了。你说你经纪人不懂话剧，你自己呢，好歹在京汉话剧团的话剧舞台上演过龙套的，你也不知道话剧吗？他要演男一号，男一号是什么？2个小时的戏，他得演90分钟。就他以为他是谁呀？9分钟他都够呛，跑个龙套他都能给你不省心。妈，你还没吃饭呢吧？我去做饭去吧。你让我把话说完。松阳最后一个话剧是跟我一块演的，我是最了解他了。那年正好我有时间，剧团就让我串一个女总裁。那女总裁，我说那就旁边得有个跟班的吧，啊，我就推荐了松阳，因为他个子高，条件又好，笔管调直的，有这么一个跟班，跟着女总裁，起码也能衬托出一点女总裁的霸道劲儿和这个不怒自威吧。那戏里边呢，演我这个女总裁呢，演亲民的戏，请他们吃饭，然后我就夹了一个虾夹到他盘子里头。原本是他拿起这虾一吃，台词说：“真好吃。”结果呢，他可能是太紧张了，一紧张呢，他就把这虾啪就掉地上了。这虾掉地上，咚一声，因为那虾是木头，底下那观众就有接下茬的，嘿，那虾是木头的，这就大家伙就都乐了。按理说话剧舞台是可以有假定性的，这都可以理解。这松阳可就让人不理解了，他就弯下腰去拿筷子，就把这虾给夹起来了，原封不动的就往嘴里吃。吃一口还说那台词儿，真好吃。你说生活当中能这样吗？你可以换一只吃啊，讲不讲卫生啊？就算是说你不嫌脏，你舍不得那只虾，你怕浪费，那您从地上夹起来，您也得假装的吹2下，或者擦擦，你再吃，再说那台词儿也行。你就说他得有多笨，这台上一点应变的能力都没有。结果人观众就笑啊，就把台上演员的心就给笑毛了，整个那一场戏就全都演砸了，把我切野的眼泪都出来了。哼，又回忆往事呢。哎，凡是能回忆起来的都是精彩的。你还记得这事儿吗？啊，爸，你那边怎么样了？哎呀，我跟他说了，男一号他不行。原话。痛快，早就应该有人跟他们说不了。他怎么说？我看这孩子心里有点没数。都30几了，你还叫他孩子？那后来你们怎么决定的？我跟他说了，他没说话。尽在不言中。回来路上我也想了，剧本不改，他要不上，孔亮上。哎，你别说，孔亮戏上肯定还真没得说。罗叔叔知道吗？他怎么说？这么晚了，他心脏不好，血压又高，明儿再说。这事儿先别跟罗夏说呢，等我把那个投资找来以后再说。对啊，这个戏投资我来去找去，
万一找不来，我自己掏钱也得把这戏排了。剧本一剧之本，这么好的剧本上不了，那真的就看脸撒狗血，那咱们的艺术和文化可就没希望了。还是那个，就把我写死那戏。戏里边呢，是我演一寡妇，撑不住了，非得勾引自己的小叔子。我不是不可以勾引，生活当中这种事儿也有。问题是勾引你得给我一个过程吧，有个怦然心动，有个眉来眼去的也行吧。不，直扑就让我直扑。那场戏演的我呀，憋屈的呀，那个恶心，我就感觉我被扑了似的，就那个屈辱劲儿就别说了。你说这罗夏也是中戏毕业，受过专门训练的，这么好的剧本他都不敢上，他也就带团长带3年了，扶不了正了。如果您能定下呢，我们就走合同。您那边呢要尽快通知编剧要改剧本。自合同签订之日起，咱们算时间2个月。改剧本时间在内啊。好的，关老师，放心，您早点休息。这个得艺委会定，我一个人说了不算啊！哎，请进。哎，我这儿来人了，先挂了啊。哎呦，老丁，一招啊！哎呦，你说说，这我这人弄得焦头烂额呀！你说没戏上焦头烂额，有戏上更是焦头烂额。哎，说正事儿。哎，学员们等着我上课。哦，好好好。哎呀，咱们这个父与子还只是要上的时候，这团里就已经开了锅了。现在定了要上了，又是松阳上，好家伙，那就炸了窝了，好多人都想上呢。我现在呀，晚上我都睡不好觉啊，手机24小时开机，万一团里有事找不着我，那是要问责的。啊，阿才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好好好，赶快说正事。好，长话短说，如果松阳演男一的话，你知道随之而来的问题是什么吗？昨天夜里我真是大半宿没睡觉，我就想啊，这个剧本的修改方案，或者说是修改的方向，啊，我发现最大的问题是，如果松阳演男一，那么他原来的女朋友，就是原来的女二，那现在就变成女一了。然后呢？团里边所有自认为自己能够演淘淘的，好家伙，那都争先恐后啊！都愿意帮这个松阳，哪怕是在台上站着也行。我都不知道这小姑娘怎么想的。河水又找我来了。啊，这事咱们说过了，真有需要，河水这锅我背。还有什么事？哦，剧本改编这个事儿。你知道啊，松阳饰演的那个角色台词都是默默修改的。是，他现在新换了一家公司，工作挺忙的。是，我正要跟你说这个事儿呢。本来我是要找他的，可是不敢呐。万一我们俩呛起来谈崩了，我一点退路都没有了。我说，你是不是能做他这个工作？你女儿是你的骄傲啊，是吧？又懂艺术，又懂金融，人还是冲着你才参加的这个《父与子》这个剧本的创作和改编。你说话他听，只有你表示了说你不在乎这个，他才能动起来。你说呢？正默默也是你看着长大的，
我觉得还是你亲自找他吧。不是，可妈，我知道你心里不好受，非常不好受。路遥知马力，日久见人心。你在这么关键的时候，给了我这么巨大的支持，我都记在心里了，真的。对了，有个事儿啊，正跟你说呢，细啊。罗团，哟，丁老师也在呢。那正好，丁老师您呢是艺委会的主任，这演员用谁不用谁，您有很重要的一票。我呢性格直，说话也不会拐弯抹角的，我就直说了。还是那句话，我要演淘淘。你们俩商量好的是吧？你的主意是吧？想到哪儿去了？这事还没到那一步呢。前天上午你们就开会准备要研究演员名单，只不过会没开成，事儿还没到那步，你蒙谁呢？不，这个我先去给学员班上课去了啊。对，好嘞，那你先去啊，干嘛？好。罗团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次这淘淘我演定了，轮也该轮到我了。小点声好不好？他不是我一个人能说了就定下来的，艺委会得开会呀。有人奔走在年复一年的期望，有人掩饰着转瞬即逝的回望，有人跃跃欲试，却遇到猝不及防。几番风雨，几番风雨，又再重逢了阳光。有人笃定这孤芳自赏的模样，有人踉跄着海市蜃楼里登场，有人笑说无妨，赢几场翻身的仗，也在漫长，也在漫长追寻其名的星光。人夫之间总有希望涌现，不过就是一边感悟一边体验。人生啊，纸上得来终觉得浅，没有经历苦辣酸甜，何来一步登天？人夫之间总有希望涌现，终究是那一边闯荡一边修炼。光环啊，无非年华磨成了茧，巨浪淘沙带着初心回归。